今天要跟各位分享的呢，就是 Apple Watch 49 mini 它的一个保护壳。那我们呢，现在呢有一些著名的品牌的壳 ，UAG、犀牛盾、Autobus 这些有牌子的，在之前45 mini、44 mini 都出的很好的壳。目前呢，在49完全是没有消息的。所以在这里的话呢，我就找了一些透明壳来给大家做一个讲解。那么我们在这一集里面呢，会告诉你选壳的一些重点，看你在意哪一个点。那我整理了9个重点，那我们呢就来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9个重点里面的第一个，好不好拆卸？那在这里面呢，我们准备了4个透明的壳，好，其中呢有一个其实也不算透明，就是有点乳白色。好，这个也是属于透明的，因为你还可以看到我下面的手嘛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个也把它归在透明壳里面。那我们在4个透明壳里面呢，最左手边这一个是硬的 PC 壳，这3个都是偏软的。你看我这样子可以压，这不行吗？这可以压，这可以压。好，所以呢，好不好拆的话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最左边这一个 PC 的硬壳。那这个 PC 硬壳怎么装呢？我们就从表冠这里，好，从这里，然后呢这个地方扣下去，这是装。拆，从这里拉起来拆。那你要拆装的时候，记得下面有一个止滑垫垫在这里，你尽量不要悬空这样拆。你悬空这样拆，这一个手表有可能会飞出去。我还听到蛮多客人手表破掉，都是因为拆装的时候没有拿好，手表喷出去的。所以你一定要记得，在一个平滑的止滑垫上面拆装。好，再拆一次给大家看。好，这里表冠先下去，然后这个地方再扣下去。那么这个壳的拆装很好拆装，而且你不需要把表带拆掉，我们直接就可以现场拆装了。好，也就是说你表带装起来有没有拆都没关系。但是呢，右手边这3个壳，你只要看到壳的下半部有这个东西，代表你要拆的时候呢，你的表带一定要拆下来了，不然是没办法拆的。好，所以呢，拆装来讲的话呢，这一个是很好拆的。好，虽然它是硬的，但是呢，它是很好拆的壳哦。然后第2个这个软的，我们来试试看哦，怎么拆装。这个壳的拆装呢，我们从一样哦，从表冠这里进去。好，那你要装的时候，我们尽量就是这样子装。好，从这里先装，然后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就像穿衣服这样子把它穿起来，记得一定要这里一定要有一个止滑垫哦，不然手表很容易喷出去。好，这样子呢就套上去了。那拆呢，一样顶着，从这里把它脱下来。那你可以转向，远远的朝自己，我们就这样子把它脱下来，有没有？这样就起来了。好，所以你大概抓几个重点，可能就会比较好拆装了哈。这个可能是最难拆装的，因为它其实也没有说很软，它其实有点硬。所以这一个壳我是认为这几个里面是最难拆装的。好，那一样我们从表冠下去，然后这里再像穿衣服这样子把它穿起来，这样子就装好了。OK， 好，那拆呢一样，后面的感应朝自己。好，这里扣掉之后，这里再扣起来。这样就拆起来了。好，再来最后一个，一样。好，手表都是从上面这样子，从表冠塞进去，这里像穿衣服，扣下去。好了之后呢，我们一样要拆的时候，远远的朝自己，就可以把它拆开了。好了，这样子我就完成了拆装。结论，这一个最好拆，而且你不需要拆表带，这个是冠军哦。这几个最难拆的是这个，好，这个呢是最不好拆的，这个是第一个问题的一个答案。那再来第2个问题的话呢，会不会刮机身？好，因为还蛮多人因为装了壳、拆了壳之后呢，机身旁边就刮到了。
基本上软的壳，这3颗壳不会刮伤的啦，因为它是软的，软的怎么刮啊？这个钛金属没有脆弱到这种地步吧？好，但是呢，这个是 PC 的硬壳，你这样子拆装的时候呢，这个地方有可能会有掉漆的现象，而且很容易，你在拆装的过程中，旁边可能有卡灰尘，你没有把它清干净，你这样一拉起来，这里就刮伤了。所以会不会刮机身的话呢？这个是最有可能会刮到的。这3个比较不会，好，但是也不能完全说不会，因为只要你的机壳里面有沙子，你没有把它擦干净，这样一拉，有可能会有刮伤。好，所以你在拆装的时候呢，你可能要注意一下，你的手表是不是有很多沙子？有的话，你可能要冲洗一下，让它润滑一下，你再拆，这样会比较好。所以第二个问题，会不会容易刮机身？这个可能会。这3个比较不会，这个是第二个问题。好，那包覆性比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4个壳，我们把它堆叠在一起来做讲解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四周，基本上表冠的话呢都一样。好，然后另外一侧，好，另外一侧呢就有不一样了哦。我们可以看到另外一侧是这样子。好，这一个按键的话呢，第3个壳没有包，它是裸空。然后这个扬声器的部分是左边这2个壳没包。好，所以这一次包覆性比较好的应该是这一个。好，因为这一个的话呢，这个地方按键的地方有包到，然后这个扬声器的地方它又做精准开孔。好，当然最准的是这个开孔是最小，但是它的缺点是这里没包。那这里没包的话，就有可能会刮伤这个问题。好了，这2个虽然有包，但是扬声器这里又开了一个大洞。好，所以呢，以这一侧来讲呢，这个地方这一个壳，好是最好的。然后上下的部分，好，上下的部分的话呢，这个软壳下面都有一个杠，硬壳下面没有。这是一定的嘛，软壳的话呢，因为它是软的，没有下面这个，它其实是包不住。你想象一下，如果上面，你想象一下，如果这个是软壳，请问你包得住吗？它是软的，这样怎么会包得住？它一定要硬的才可以扣得住，下面没做没关系。但是软的话呢，下面一定要一个软软的这个东西给它套住。所以基本上软壳的话，它在拆装壳的时候，你的表带一定要拆。但是硬壳的话，像这个硬壳的话呢，你在拆装的时候是表带不需要拆的，因为它下面没有一块这个东西。它不会影响到我们这个表带的运行，所以如果你要拆装壳，那么你可能要选择，就是比较好拆装，你可能要选择这种这种下面没有一条杠的，上下都没有，这种就比较好拆装。当然包覆性可能就比较差一点啊，这个包覆性比较好，就会导致你在拆壳的时候呢，你就一定要把表带给拆起来。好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背后的部分。好，这个包覆性来讲呢，背后的部分这2个都是空的。那这2个的话呢，这个陶瓷的部分都是有包到，所以这2个的话呢，包覆性会比较好一点点。好，那正圆形这个心跳图啊、心电图这个地方是一定没办法包到的啦。好，所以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包覆性比的话呢，我们觉得各有优缺点。哦，你想要最好的包覆的话呢，就是右手边。这2个包覆性会比较好，但是你在拆装的时候可能就会比较不好拆装。好，那最好拆装的是这个，因为它包覆性比较不好嘛，那它肯定就会比较好拆装，所以各有优缺点。所以包覆性比的话，你要比较好的保护就是右手边这2个。好，那这个呢是第4个，我们要来看的是表冠好不好转，就是你装完之后呢，这个好不好转，我们4个都装给你看。首先第一个呢就是硬壳，好，这个硬壳的表冠好不好转，我们这样子转转看给大家看。好，这个硬壳的话呢是还好，你就是可能要比较里面去抠吧。好，你这样平顺的这样抠，其实是不好转的。好，你要用指甲去抠，会比较好转一点。好，所以表冠好不好转，这是第一个的一个给大家看的参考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第2个，好，我们第2个这个软壳背后没包的这个软壳，
这个软壳的话呢，它比较好转一点哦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软壳的话，这个开孔的地方，这个开孔比较大，这个开孔比较小嘛，它到这里弯到这里。但是这个软的话呢，它没有弯进来，那没有弯进来的话呢，就会让你会比较好转了。哦，所以这个的话呢，会比这个第一个还要再好转。好，这是第二个的表冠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第三个这个雾透白的一个表冠。好，这个表冠的话呢，一样，这里这个地方并没有包进来，所以这一个的话呢，也蛮好转的。好，下面这里也 OK。好，那这个就是雾面的一个表冠的旋转，好，跟这一个是一样。好，那第四个这个表冠，好，第四个一样是软壳，背后有包覆的这个表冠。哦，也是蛮好转的。哦，所以结论的话呢，就是表冠的话呢，这三个软壳其实都差不多。那这一个壳比较不好转，是因为这个地方有做进来。哦，这里应该要不能做进来的，做进来就会导致它会不好转。哦，所以呢，表冠好不好转，这三个软壳都还蛮好转的。这个硬壳比较不好转。好，那第五个就是按键好不好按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个。这个第一个壳的按键好不好按的话，这个按键还 OK。好，那另外一端的按键也 OK。它按的话呢，都会有回馈感哦。这个是第一个的按键。好，那第二个按键好不好按呢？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壳。好，这个按键也 OK。好，那左边这一颗按键也 OK。好，所以呢，第二个壳的话呢，这个按键软壳还蛮好按的哦。好，那按键好不好按的话呢，第三个这个雾透白的壳，这个按键还蛮好按的。好，那这里完全是没有包的，所以肯定是很好按的。好，所以按键最好按的就是这个软壳了。好，这样按会有回馈感，这里完全没包，也肯定是好按。好，这个是第三个壳。第四个壳的话，好，这个按键也蛮好按的。好，所以呢，按键的话呢，这个软壳其实都蛮好按，那最好按的是这个壳。好，因为这个壳的话呢，这里按会有回馈感，然后这个地方完全是没有包住的，所以以好不好按的话呢，是这个是最好按的。那第六个正面萤幕有没有加高？第一个这个壳的正面萤幕的话呢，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它一个加高。这个壳的话呢，它并没有加高很多。我们关灯，好像开灯会比较明显一点哈。它并没有加高很多，基本上是平的。我们用这个珠笔给大家来做一个参考。哦，这个是第六个正面萤幕有加高，第一个壳的一个展示。那第六个正面萤幕有没有加高？第二个壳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四周。哦，它这个四周的话呢，这个旁边啊是有比刚才的硬壳还要再加高一点点。好，但是并没有加高很多。所以第二个这个软壳的话呢，四周有比第一个高，但是也并没有很高，我这样摸就平的。好，所以萤幕没有加高很多。然后在正面萤幕有加高第三个壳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好，它的这个四周，它其实比前两个壳还要加高许多。所以萤幕有没有加高的话呢，这个还不错。OK， 这个是萤幕有没有加高？第三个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第四个壳。好，第四个壳的话呢，这个加高很多哎。好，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，好，四周是有很大的一个加高。好，所以呢，以这四个壳来讲的话呢，加高最多的就是这个第四个壳。那第七个的话呢，有没有保护到表框？好，保护到表框的话呢，就在讲这一个
玻璃蓝宝石的旁边这个表框有没有保护住？很明显，硬壳呢，它可以完全的看到这个表框，所以虽然中间是蓝宝石，比较不会刮伤，但是呢，旁边没有保护到，有可能你的框会有刮伤的问题。这是第一个的展示。好，第二个壳的话呢，这表框也没办法保护到，因为你可以看到这个表框完全裸露，所以呢，第7点这个也没有保护到表框哦。好，有没有保护到表框？很明显的，你可以看到跟前2个壳有差异了。这个壳呢，它的表框有些微的盖住，但是呢，也没有完全的盖住，有留一点点的缝。OK， 好，因为它可能不敢做的太薄吧，做的太薄，你这个旁边的按键也可能会有，就是边缘可能会不好按啦。你想象一下，如果这个壳做到这里，那你这个边缘是不是可能就不好按？所以它也可能没有做的很薄。好，所以呢，有没有保护到表框的话呢？有，保护到一半，没有完全保护。这个是第7个选项。4个壳的话呢，一样跟第3个壳呢都是有半包啦，好，没有完全的包覆，好，但是还是有一点点的包覆，好像比这个包比较多，所以包覆性就是表框有没有包覆到的话呢，就是这2个壳包的比较多，那这2个完全是没有包到的。好，那以上呢是前7点。好，那第8点能不能相容最近热门的表框？因为我们刚才讲第7点有没有办法保护到这个表框？那你可能说，那这4个壳都没有办法保护到表框，那我想要保护到表框怎么办？那你就必须要去买像 IMOS 或者是厚打的这种表框，然后搭配蓝宝石或者是搭配 AR 的玻璃的这种产品，就可以保护到表框跟保护到正面。那么可不可以相容表框呢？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支，好，这一支跟这一支，其实2个装的壳完全一模一样。好，这2个壳的话呢，我都是装一样是第4个壳。那不一样的地方是，这一支我们正面有贴了玻璃贴，然后有加了 IMOS 的框，这个是 IMOS 的框，你可以看到它是亮的。这个是原厂的框，它是雾的。好，当然 IMOS 也有雾的框啊。重点就是第4个框装上去之后，这个壳一样是可以下得去。好，而且你可以看到它一样哦，我们这个有贴玻璃贴哦，它的四周也是加高很多，你这样摸就可以感觉这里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高低差，你根本不用担心你的玻璃很容易撞破，而且你的框框也比较不用担心会有撞到的问题。好，所以呢，这2只来讲的话呢，我们壳都是一模一样的，都是装第4个壳。那右手边这个，我们除了装壳之外，我们有贴玻璃，有加这个框是没问题的。那么这3个壳可不可以套这个？这个不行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很软，这个也是可以套进去的。好，但是这个的话呢，四周没有办法加高很多，我们拆给大家看。好，那这个壳一样，你要拆的话，我们就从这里拆。好，背后远远的朝自己。我们把这里拆掉之后，就可以把主体拆起来了。好，那框也没有掉。好，那这个壳一样，好，我们也是可以把它装进去。好，这个是有点偏软的壳，所以呢，它是可以把它包进去的。好了，它这个壳的一个缺点呢，就是你装上去之后呢，这个软壳它旁边的高低差就没有那么好。哦，你看我这个软壳，第2个软壳装起来之后，这个框就会有点露出来，它没办法这样包进去，这个壳就可以。好，所以这2个壳都可以搭配这个框，不用拔起来。但是如果你要装这2个壳，那你这个框就一定要拔起来。拔起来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套这个了。所以如果你想要装这2个壳的话，那你框一定要拔，这框是可以拔起来，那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呢，可不可以相容最近的表框？可以的。那么就是第4个壳就可以了，就是我们刚才装的这个壳
就可以。哦，那我再装一次给大家看。哦，这个装的时候呢，就是表冠先下去，然后这里给它包进来。好，这个框要压住，好，那这样子我们这个塑胶套呢，就可以把它包进来了。好了，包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再稍微的调一下位置，这样就好了。OK， 好，那这里一样维持原本的一个高低差，所以能不能相容最热门的这个厚打 IMOS 的这个表框，第4个壳是可以的哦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第9个问题会不会变黄？那么会不会变黄的话呢，基本上这个 PC 的硬壳是比较不会变黄的。好，因为它是 PC 的材质，不是 TPU， 这个都是属于塑胶 TPU 的材质，所以呢，这3个壳就比较容易会有变黄的一个问题。这个是所有的透明壳的透明软壳了，应该说透明软，透明硬壳比较不会变黄，透明软壳呢，它还是会有变黄的问题，那这是没有办法避免的。哦，当然，如果价位很高的话，你可能就要考虑一下。如果一个壳好几百块，那变黄你可能就会痛。那如果壳几十块变黄，你应该不会痛吧？变黄了，我们就再换一个新的就好了。好，所以会不会变黄的话呢？透明的软壳会，透明的硬壳不太会，不是说一定不会，不太会。好，所以会不会变黄的话呢？这个右手边这3个壳是会的哦。那以上呢9个问题的话，我们就大概测试完了。好，我们再来讲一下充电的问题。好，因为还蛮多客人问说，那会不会影响充电？老板，我们买这个很薄的壳啊，它会不会有影响充电的问题？来，我们给大家来测试一下，没问题吧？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包覆性很好的，你也不用担心充电会有问题，可以很轻易的达到充电。OK， 当然这3个壳也一定不会影响到充电的啦，这个你放心。所以呢，我们虽然很薄，保护力很好，也不会影响到充电，这个你就不用担心。好啦，所以呢，我们最后的这个结论的话呢，看你要买哪一个，你可以自己去做选择。那我评估下来的话，这几个我们都可以找得到，但是呢，最后我是引进了这个壳，就是第4个壳。好，那会不会变黄？会。好不好拆装？我觉得还可以，刚才都有示范过了，而且它也不会刮伤机身，包覆性比很好，这里背后全部都有包覆到，喇叭孔做打洞的，而且很精准。按键第5个功能，按键好按，好，这2个都很好按。正面萤幕有没有加高？比这3个还要加高很多，我们可以看到萤幕有加高哦。然后有没有保护到表框？一半没有完全保护，那么没关系，我们可以套上表框的产品 ，IMOS 或厚打都可以。套了框之后，我们再套壳，你就不用担心表框没有包到会有刮伤的问题了。好，再来会不会变黄？会。那老板变黄怎么办？换一个就好了。这会很贵吗？不会。好，我们呢售价50块，真的你没有听错，就是50块钱。如果你觉得50块钱变黄你会很心疼，那么你就找其他的壳吧。好，我们刚才介绍了那么多的一个功能的话呢，各有优缺点，没有十全十美的，你只能找你觉得最适合的。那店长呢觉得以这些壳来讲的话呢，包覆性最好，按键好不好按，重点是萤幕加高很多，这个是我最介意的点，它萤幕真的加高很多，而且重点是又可以搭配 IMOS 的这个环，厚大的环也可以，所以我就引进了这个产品。那因为它会变黄，所以我售价的话呢，就是很亲民价50块。如果你觉得可以的话，你就可以购买，装起来也不会很突兀吧？颜色是透明的，很透亮，不会像这样子雾雾的，感觉失去原机的质感。好，所以这个透明的看起来也跟裸机没有什么两样吧？
好，那也不会影响到无线充电，我觉得 CP 值很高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产品，暂时在等一线的产品 UAG、犀牛盾这些品牌壳的壳，暂时你怕旁边刮伤、撞伤、划伤，你可以考虑这个壳，才50块钱，底下呢有连结，你可以直接下单购买。我们今天的影片就介绍到这边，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